好的，松饼吃完了，接着要配饮料喽。现在这一杯是春天粉红心情好，呜呼！来看看，这杯根本就是少女心来啦！春天粉红真的好春天的，我就觉得喝完这杯可以继续谈恋爱，然后老公会伤心。然后这一杯就是它是有草莓雪裸冰沙跟明治的香草冰馅松饼，超可爱的，超可爱，有没有看啊？而且上面有除了有新鲜草莓，还有巧克力脆片，然后还有一颗一颗，应该是口感类似像糖果吧，还是饼干是脆脆的。然后里面也有草莓，然后上面还有2块松饼。想知道我的试吃心得，一定要看图文介绍咯。